本机床是一台挂锁的组合加工机床，可以一次性对挂锁的多个孔进行同步加工，实现了一次性定位，保证孔与孔间的配合与位置精度。本机床采用4伏电机带动旋转工作台，多个工装家具同时工作，效率高。采用数控系统控制滚珠丝杆、直线导轨运动进行钻孔，旋转定位精度高。数控编程控制系统调节方便，全中文液晶显示屏操作简单易懂。感谢您的观看。